豪门正统在海天，原汁豪肉熬出鲜。感谢鲜豪鲜熬真材实料的海天豪油冠名播出。感谢柠檬也能嚼着喝，只要3口就上头的优酸乳嚼柠檬联合赞助播出。春季换新不用愁，天猫新货啥都有。感谢承包你春季购物车的天猫赞助播出。本节目由重磅升级9维营养全覆盖的新一代飞鹤卓瑞奶粉赞助播出。打开微信搜索效果小程序，点击底部节目活动图标参与互动 ，call out 喜欢的演员上台咔咔。导演，这嘉宾都已经到齐了，怎么还没开始？我们在等什么呢？哎呀，你们别急，我们还有2个嘉宾，马上就到了。你说这节目都已经第10期了，每天你就弄你那个破 VCR， 第10期了，时间码不顺。你说这个节目如果没了我，怎么办？是，不好意思啊，各位老师，草台班子担待一下啊，抱歉。哎，张老师您别急，我们还有2个顶流大咖就在门口。顶流啊！对，那你跟我这儿说什么话呀？你可得接去啊！我这正要去接，麻烦死了！别搁这添乱，你这是。我们美丽的公主，您的鸡排好了，谢谢，感谢您的支持哦。谢谢。鸡排哥。哎，这位兄弟，请你文明有序的排队，插队是无法原谅的哦。别砸这锅了，里面那锅要不行了，都等着你彩排呢。那我顾客失去的美味怎么办呢？那这样吧，观众朋友们稍安勿躁，鸡排哥彩排完就给大家继续炸，好不好？今天的鸡排我们节目组承包了。好。那鸡排哥你快一点，我在里面等你。那我将以最快的速度去进行彩排哟。人呢？哎，哦，老师啊，你搁这儿呢？怎么样？吃饱没？啊，好，说好了是吧？啊，那咱走吧，里面等着您彩排呢。哎，对，来这边，哎，对，哎呦，老师还驼背呢。老师有这么大个富贵包，来这边，这个。现场准备，5、4、3、2、1。有请品牌挚友范志毅，主持人张绍刚。名人不说暗话，各位好，欢迎来到由鲜豪鲜熬的海天豪油冠名播出的主咖和他的朋友们，我是主持人张绍刚，欢迎各位光临。最后一期了，感受很复杂，从来没有那种感觉，就悄悄的做完了一个节目，做了10期了，一点水花没有，而且录到现在，豆瓣连个分儿都没开。我就有点想不明白，就每期我们录影的时候，现场来200多观众，在现场吧，哈哈笑得挺开心的，是吧？结果笑完以后回去也不给个好评，为啥呀，朋友们？就是你们觉得我们是一个宝藏节目，所以要把它藏起来，是吗？10年以后再挖出来上热搜。最开始我们录的时候，导演组还每次都使劲的嘱咐观众哈，保密啊，不要透露嘉宾的阵容。录完了几期之后，早就改口了，说吧，去全平台疯狂泄露我们的嘉宾名单。还是要感谢我们节目的嘉宾啊，这一季嘉宾一共来了53个。对，拒绝来的有749个。看了前9期的节目，我相信各位朋友，首先可能就觉得哎没那么好，于是到了最后一期，你说我们是不是得憋一个大的？是。我们是不是得弄一个超级豪华的阵容？是。我也差一点儿就信了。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叫“等风来，再乘风起”，是不是很诗意？
我给大家翻译一下啊，意思就是被泼天的富贵砸中。简单点说，就是赶上了流量的风口。一听到流量，大家是不是就觉得这个阵容还应该有点不错？但是风口也有大风口和小风口，而且风是不是也是一阵一阵的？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到底是哪阵风把这么一群人吹来了？掌声欢迎今天的嘉宾们。来吧，各位，来吧，没有人介绍你们，来吧。各位，还有一个非常犹豫，也不知道该不该来的特邀嘉宾。大哥，你是来还是不来？就以前吧，我们还在调侃，说这个节目不要什么人都来。现在不是人的都来了。大家看到，到了最后一期，已经破罐子破摔到连这个劲儿都不给了。一群嘉宾往那一站，每个人摆个 pose。还都在等着 Q 词，突然主持人大声喊：“没人介绍你们，快来吧，来吧！”到底今天来的是哪些嘉宾？他们为什么会来 ？VCR。光看阵容，谁能猜到这期的主题？提示一下，就是我们节目急头白脸、撒泼打滚、跪在地上求着想要，但就是得不到的东西。没错，就是流量。当然，这些嘉宾好像也没得到多少。以及本期终于要实现先导片的承诺了。有时候也不一定是吐槽。是的，因为实在没有槽点，那最后一期我们就来夸夸大家。鸡排哥，哦不，应该尊称你一声鸡排主理人。在景德镇默默深耕餐饮多年，直到去年因独特的互动方式和幽默语录，你要相信我鸡排哥的能力哦。其实这种场面下他并没有失控，还是在我掌控当中。以及实在太适配打工人的表情包突然爆火。做完你的，我做你的，做你的，做你的。知道我心里有数，我心里有数。一度成为互联网当红炸子鸡排，连带着整个家族一起走红。什么漫威宇宙也就图一乐，真 IP 还得看鸡排家族。你可以说他命好，但命好的代价就是命会很苦。还成为文旅推介官，带动景德镇旅游业发展。他还很会学习，走红后开始复刻我们熟悉的那一套网红的固定流程，开直播打赏，接商务活动，开启全国巡闸。感谢你对实体经济和表情包素材做出的贡献，也顺便夸夸节目组非常有战略定力。在鸡排哥走红半年，流量下降后，终于想起邀请他，吃鸡排都吃不上热乎的。刘畊宏，你的身材很曼妙，你还乐于助人，在特殊时期带着全网一起跳操，不仅帮大家减肥，也让很多艺人在你直播间留下了名场面。我从哪里来？为此，你甚至愿意抛弃并不突出的演员歌手身份，彻底转型成健身博主，真是辛苦你了。你还重情重义，怕周杰伦流量太多承担不过来，这么多年一直帮他分担流量，还频频去他演唱会助阵。感谢你的参与，要不是你为周杰伦增光添彩，他都要黯然失色。从前不羡慕别人，就羡慕我。杨迪作为综艺顶流，却一点架子都没有，明明没有槽点，真的是一个零差评的同事。还愿意来这个所谓的吐槽节目，放眼全娱乐圈，又有谁比你更合适呢？从羌族小煞出路锋芒，羌族小煞，到表情帝彻底出圈，哎呦我的！再到如今不可或缺的综艺一哥。
你靠努力抓住了每一次机会，持续给大家带来欢乐。你喜欢靠近美好，不仅跟各路艺人组 CP， 帮十团打歌，还常常爆改自己，从不放弃变帅。帅了！内娱需要更多你这样有娱乐精神的人，这样所有节目都会好看很多。对，这句是真心话。谢谢。迪哥确实很百搭，跟谁都有 CP 感。但我还是更磕另一对 CP， 这一对 CP 的感情不光一直很保鲜，产出的物料也很好吃。没错，就是海天金标蚝油，它是肉类烹调的好 CP， 有它在，烤肉香，腌肉嫩，加入一点就鲜浓入味。我还有应援口号：海天蚝油，鲜到上头，搭配烤肉 CP99。宋小宝，资深喜剧人，你的包袱小时候抱过我们。海燕呐，你可长点心吧！你瞅你那怂色，业务能力确实没得说，连现挂都那么好笑。什么情况？他们还没上台呢。是你天啊，董哥！起初大家质疑你为什么总是跟美女演员搭档，后来发现你是东北王嘉尔。还是东北谢霆锋，甚至是东北 F4。为了变帅，还自称微调过。你微调的意义在哪？那就合理了。原来你搞的是帅哥喜剧，太帅了！感谢你对喜剧边界的探索。Very good。早安，你是外号小林俊杰的人气演员孙杨，是曾经无人在意的说唱冠军，是热曲麒麟的缔造者。早安，上来吧。也是粉嫩的小猫咪。你甚至还搞说唱音乐剧，给本就辉煌的中国音乐剧又添上浓墨重彩的一笔。你很会当idol，炒 CP， 再自磨。谁火跟谁骂呀？你的歌很好用，帮我们出了不少梗。我声音大是因为行得正。你的歌也很难唱，把很多自以为能坏嘴的说唱爱好者拦在门外。能少一点 rapper 也是给社会做贡献了。另外，场上还有一位真正的顶流智能机器人，这几年越来越火，代替了不少人的工作，马上也要代替我了。但我还是要假模假样的感谢你，谢谢你在百忙之中还愿意抽空来这儿与人同乐。本期的 slogan 叫等风来，再乘风起。这些嘉宾们也都或多或少踩中了属于他们自己的风口。究竟他们会说出怎样的风言风语，尽在本期乘风破浪的主咖和他的朋友们。VCR 还是做的一如既往的好啊！最后的一期 VCR， 且看且珍惜啊！这些嘉宾真的咋了？算挺好的了吧？宋小宝，哎，好。杨迪，大家好。刘畊宏，早安啊！欢迎各位，都是熟脸，说名字就不介绍了，好吧？有一位我多说一下，鸡排哥。谢谢大家。鸡排哥非常火，我告诉大家火到什么程度？你看今天这个阵容，你就觉得像是几个明星要排队等着买他的鸡排。而且鸡排哥这是第一次上综艺，很不好联系，我们的导演组是去摊上找的，我真的觉得导演组请人就来是不怀好意，因为录节目多耽误炸鸡排，对吧？好几百个想要吃鸡排的人民群众，这2天吃不到了。而且你那些不疼不痒的什么吐槽啊、夸奖，人家不在乎。对于鸡排哥来说，人家最想听的那句话很朴实：微信收款6元。我以为说好吃呢。再次欢迎鸡排哥。节目组还告诉我说有一个春晚顶流，结果是个机器人。
就是这种没有活人感的嘉宾，以后咱们还是少请。会功夫了。哎呀，快跑吧，张老师！小心点吧，小心点。哦，因为我说了，他没有活人感，他就做出哭泣的样子哈。哦，没事 ，Who care 啊？就是大家老说他是春晚顶流，我真的想认真的问一下导演组，你确定他是上过春晚的？啊？长得都一样，是不是跟买大闸蟹一样？你就很可能这个就不是阳澄湖的呀，对不对？这期我们的这个吐槽，你发现脱口秀演员来了很多，4位，很有收官的感觉吧？很多观众就说特别爱看脱口秀演员吐槽啊，嘉宾说的没意思。没有，我们走。在座的几位嘉宾不是说你们呢，啊，你们还没说呢啊，也一样，没意思，没意思啊。好，努力啊，让大家的这个评语落空，好吧？嘉宾特别重要，每期确定了3个嘉宾，我们才能定主题。所以以后我就建议，我们就定3个脱口秀演员，然后再请嘉宾。每一期的主题都叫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什么嘉宾是不是都能用这样的主题？这个主题一听是不是很有吸引力？大张伟、李宇春都愿意来。过段时间就看到了，不着急啊。今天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脱口秀演员在这儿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表演。有请第1位上场，掌声欢迎呼兰。哎呀，呼兰，慢一拍。太好了，也就咱们这个地方，让他们长长见识。大家好，我是呼兰。今天咱这是这一季的最后一期，是吧？这个嘉宾还是一如既往的没有任何的关联，是吧？你就感觉就像是导演不知道该请谁，打开那个短视频软件，对吧？就这样吧，接下来10个短视频刷着谁请谁。鸡排哥跟刘畊宏能有啥交集，是吧？炸鸡排跟健身，这甚至都是一个对立的关系。我觉得就是刘教练看着鸡排哥的鸡排，也会觉得说这一块得多少卡路里啊？是吧？鸡排哥看着浑身肌肉的刘教练，也会琢磨就这块头得裹多少面包糠啊？然后还硬搞了一个主题，对吧？等风来，再乘风起，多牵强啊！其实这期真正的主题你们可能不知道，这期真正的主题是我是这期的主咖。因为是这样，定谁是主咖都不能让所有人都满意，对吧？我就勉为其难的当一下主咖，就像你现在那些所有那些番位啊，什么争得不可开交，你就应该是一番呼兰。对吧？瞬间所有人都安静下来了。所以说就我作为主咖，我先谢谢我的这些朋友们愿意赏脸参加这一期我是主咖的节目，谢谢朋友们。虽然你们也是刚刚得知的。然后呢，今天主咖给你们开场，不用谢啊，开始啊。被骗了呢？怎么？一个个说宋小宝啊，宋小宝，宝哥，我为啥请他来当副咖呢？主要是因为我俩都是东北老乡。我带他上节目见见世面。小宝之前主要演小品嘛，我都跟他说，我说这脱口秀不一样，你过来学习学习新东西，对吧？你别看脱口秀就一个人，你演小品之前总动来动去的，脱口秀这5分钟你不见得能站得住。但我都跟导演打好招呼了，我说那个小宝爱动，喜欢雇佣，一会儿镜头啥的都跟紧点儿。而且你得整咱这语言的艺术，你不能总使相，你整点那个不使相也能让人笑的，你还能海燕一辈子啊？你别整那海燕，我觉得你就应该去演那《封神榜》，你跟那个比干说，你说比干啊，你可长点心吧。
天哪！哎呀，这么多年了，这个梗终于当着宝哥的面使出来了。刘畊宏，刘教练，我请的刘教练，主要是因为我俩真的是好朋友，在他没开始跳操的时候，我俩就已经认识了。那个时候他刚搬到上海，我俩一起录节目，别人都问他关于周杰伦的各种各样的问题，啊，只有我从来不问他，他特别感动。他说：“哎呀，终于有人把我当成刘畊宏了。”其实是我不知道他认识周杰伦。他说他是健身教练，我说那你平时是在威尔士还是依照韦德呀？一群人总问他说周杰伦什么时候出新专辑啊？我还寻思我说为啥要问他呢？然后他说我也不知道啊。我说那更不应该问他了。我想真逗，咋不问我呢？我也不知道的。刘教练我俩关系好，他总跟我说，他说呼兰你得运动，呼兰你得运动，然后找我去打篮球，直接把我腰给干伤了。好几个月没运动。关键是那个第二天啊，我还去山西自驾。我那时候带着腰托，拄着拐，在那儿看云冈石窟的大佛，旁边人还嘀咕呢，说都这样了，还出来学习文化呢。后来我养好了，他一直喊我去他那个直播间，我多聪明啊，对吧？我把徐志胜给推荐过去了。我说他跳得好，我说那舞姿神鬼难测的，一会儿像龙卷风，一会儿像双截棍。最后徐志胜去了，哎呀，太爽了吧！公报私仇，一箭双雕。早安也是我请的，早安是我前些年在青岛认的小弟，真的，这是我在青岛认识的年纪比较小的弟弟，简称青岛认的小弟。那个时候我们脱口秀跟说唱都在青岛录制，对吧？经常是我们收工早，因为我们 beef 少。等他们收工了，整条街的啤酒都被我们这些说脱口秀的给喝完了。早安还抱怨说我们 rapper 没酒喝，只能去吃面条。我说那你也别说我们喝完想吃个面条也没吃上。你们就庆幸对吧？我们也没去吃火锅对吧？我们吃火锅，你们吃。你都说这些事儿，你都不敢相信。当年不知道为啥那么能喝，记不清了对吧？可能是因为当年为我夺冠庆功啊，这是事情啊。那个时候是22年的时候，早安还没有现在那么火。我不知道有没有直接关系，但的确是早安和刘教练都一样，都是认识了我之后开始火的。不用谢啊，不用谢，不要。鸡排哥不是我请的，鸡排哥是节目组定的。啊，他说这个节目多少得有点正能量。然后你看今天这个阵容，你没点正能量，压不住这些个谐星啊，太邪了，太邪了。但我觉得鸡排哥从早到晚直播炸鸡排，我觉得特别厉害，你们不觉得吗？我觉得特别厉害。你就说你们谁能像鸡排哥一样上班是经得起全程直播的？想想看是吧？你敢直播上班，你敢吗？对吧？1/3时间都是主播暂时离开，更多精彩马上到来，对吧？回到屏幕前点点外卖，开始吃播。好不容易干会儿活，因为骂骂咧咧，直播结束，房间被封禁。迪哥也不是我请的，迪哥是啥呢？迪哥是这个棚录上一个综艺留下来的。对，现在都这样，现在综艺导演都有经验，进棚之前都喊一喊杨迪，万一他在，就能又少请一个嘉宾。张绍刚，张老师不是我请的，张老师赠品。谁来这个节目都送一个张绍刚。但我真的非常感谢张老师，我真的非常感谢张老师。前段时间张老师在北京帮我主持我那个专场，我前一天演2场，第二天早上7点的飞机，张老师回来录主咖，录完立即奔机场回北京再帮我主持。你看人家线下线上，北京上海必须让观众无一幸免。你还以为我有啥好话是吗？最后说我是主咖都是开玩笑，都开玩笑的。宝哥、迪哥得罪，没有，喜欢，都是为了喜剧，对吧？都是为了喜剧。老话说得好嘛，伸手不打笑脸人，对吧？今天我就不打你俩了啊！张老师，
感谢，真心感谢，没有梗也没有反讽，真心感谢张老师。其他几个朋友都是我的好朋友，然后也不会挑理，好吧？谢谢大家，我是呼兰。好。我就说嘛，什么叫观众不能幸免？就给你主持完还不落好吗？对，我是不想错过那么好的观众。就甭管是线下演出的观众，还是线上正在看节目的你们，都是好观众，爱你们。好小的心。听说了吗？咱最后一期真没主咖了啊？那咋办？光靠呼兰能撑住场子吗？哎，听见没有？这掌声不比主咖差吧？出门在外，身份都是自己给的，有这功夫嚼舌根，还不如嚼点实际的。哎，还得是优酸乳嚼柠檬，嚼得到的真实果皮和果肉，3口就上头。听说最近啊，还上新了雪橙版跟红心苹果版一样的好喝又好嚼。那您说这期主咖到底该是谁啊？哦，这么看的话，最稳的主咖原来就在我手里呀！优酸乳嚼柠檬，我嚼的行啊。下一个上场的杨迪。哦，我是的，这么快到我了，哎，你那么惊诧干什么呢？其实我在表演，早就知道了，对，别识相啊。表演非常浮夸啊，综艺有剧本，综艺感真强。杨迪大家知道，综艺是他的主业嘛，几乎没有他没上过的综艺。这么说吧，我跟你说，今天在场的这些嘉宾，他在综艺里面几乎都见过，除了小齐，杨迪是娱乐圈的门槛儿，哎呦，就是凡是见到过杨迪的，你就算到了娱乐圈的门口。我想出去，你想出去啊？这也不由得你啊，小齐。让我们掌声欢迎娱乐圈的掌门槛人杨迪。谢谢。我的天哪！谢谢邵刚老师对我如此的褒奖。小齐进来玩哦。大家好，我是杨迪。其实大家不用那么见外，也可以叫我的网名枪族小夏。没错，这个名字是我09年参加闯关节目时候用的，结果第1关就落水了。闯关的时间还没有我自我介绍长。后来主持人问我是什么感受，我说呛水了。虽然我那天没有拿到电视，但是从那天开始，我就一直在电视里了。谢谢。其实我也算踩上风口了，因为我也是选秀节目出道的嘛。中国达人秀看过没有？2010年的节目，那个时候全网叫我表情帝。哎呦，原版啊，难度很大的。很多专家都在网上说，小朋友千万不要学，很容易导致面部痉挛。在这里，我劝所有的成年人也不要再学了。我刚刚做完那个，我这有点痉挛了，主要是胖了，很多年没做了啊。其实当时有很多人就说我是为了搞笑刻意扮丑，我还需要刻意扮吗？这个对我们喜剧人来说是一种天赋。今天在场的很多人天赋也挺强的。毛豆，小齐，宝哥，一个个天赋异禀啊！我当时天赋强到什么地步，已经把周星驰先生给惊动了。他当时看完我在达人秀的表演，立刻给他经纪人说：“把这个怪物给我找到啦！”结果我到了片场一看，一排怪物，我也是见怪不怪了啊。宋小宝，宝哥，说实话，我第一次在电视上看到宝哥的时候，哇，把这个怪物给我赶下去，没有了。我当时在想，哇，此乃何物？我分不清他是一个年轻人还是一个老人，整个人长得非常的模糊。现在是王嘉尔了哈，那个时候很模糊。
他曾经1年之内录了30档综艺，而且说自己太累了，还休息了2年。大家听完以后都会觉得，哇，1年录30档综艺。我听完以后觉得，哇，1年才30档综艺啊！所以我其实疯狂上综艺，主要是为了什么？担心哪天不火了就没有通告了，所以我疯狂上，疯狂上。哎呀，没想到一直火，一直火。你说气人不？瞅你的身上。刘畊宏，刘教练，你看，刘教练，四川人啊，刘畊宏，刘教练，一看，你看这长得，一看就没有什么喜剧天赋，身材又好。但是最近大家应该也了解到一个事实了，就他直播间的流量和前2年没法比了啊，主要是不够搞笑。刘教练，我教教你这2年应该怎么跳啊！不要用手拍的，咱们要用手肘，就用这儿。一来摇啊停，好 OK， 就跳到这里了啊。不像刘教练，直播间的音乐都不用给版权费。确实，我最近呢也是在运动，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我的一些 vlog 啊？就是杨迪爱爬山，对，就带很多朋友一直去爬山，而且因为视频太长了，我还请了一个特别好的剪辑师来帮我剪。后来他把成片给我以后说：“杨迪哥，你看一下，我把那些翻车呀、口误呀、不好看的镜头都剪掉了，现在毫无瑕疵。”我一看，确实没有瑕疵，也没有我。这个 vlog 呀，真得有点瑕疵才有笑点。包括大家在网上看到那些真正出圈的综艺卡段呀，都是那些搞笑的翻车瞬间，像什么失误呀、口误呀、怪物呀、我呀这种，就是对吧？要不然凭什么那么多综艺会找我呢？因为我的出现，就是对综艺节目的权威认证。再加上我们节目上一期好像徐志胜已经来过了，对不对？所以我在这里宣布，你们主咖终于集齐了中国综艺的全臂江山。好吓人啊！这个怪物是什么？果然正统。综艺主咖可以安心收官了，谢谢，收起来，很恐怖。早安，你好。我接这个。是，接在那个全臂江山后面有点接不住啊，没关系。因为早安很感谢我，因为有一次庆功宴，他一个人孤单的坐在角落，没有人理他。他说只有我像一个救世主一样走过去跟他搭讪，化解了尴尬。其实当时我只是想偷偷溜走，结果不巧跟他打了个照面，被迫给早安说了声哎晚安。而且这个是早安的一面之词，坐在角落是他自己说的。其实那天是一个非常长的长桌，是我坐在角落，你坐在主座。妈呀，为什么没人理他呢？因为那个节目他根本就没录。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们的庆功宴你来了，专门是来吃蛋糕的哈。你们说唱歌手真的爱分蛋糕。最重要的是什么？那个长桌我还没法转菜，哇，他倒是吃得香啊！我面前只有南京特产活珠子，珠子是活的，我的心是死的。没关系，早安。假如以后再也不能在庆功宴见到你，我也祝早安、午安、晚安。范志毅，范大将军，我的综艺晚辈。他呢特别有体育精神啊！上一次玩了一个猜字游戏，因为规则还跟裁判急了。你说你一个综艺新人，你好胜心这么强干什么？我以前带的都是什么人呐？我带的都是徐志胜、李雪琴。内娱综艺现在什么水平？就这么几个人，连范志毅什么的都在玩游戏。他能玩明白吗？玩不明白，没有这个能力，晓得吧？继续努力，晓得了，晓得了啊！继续努力，鸡排哥，我特别懂你，真的。我先做你的，做完你的，做你的，做完你的，做你的，说的不就是我上综艺吗？
我上完你的上你的，我上完你的上你的，上完你的上你的。出梗不够炸，我将无法原谅我自己。还要吐槽一下机器人是不是？我真不想说他。我的春晚晚辈，本人也是上过2次春晚的，我家里人都记得。很多艺人朋友会担心机器人会取代我们，我觉得不可能，因为3、2、1，走。哎呦喂，是厉害，取代了。这综艺老炮儿，哎呦喂！哎呀，还好是录播。3、2、1，走啊！我觉得不可能，因为前2年录节目，还有虚拟人物也跟我们一块录节目。那个虚拟人物站位卡得特别严，我们还不能动作太大，一动作大就容易穿模。怎么说呢？我们的关系就是到位了。所以机器人想取代我觉得有难度。像我刚刚说的，行，你敢去冲关吗？像我落水那下他就来不了。我落水了，大家笑得特别开心。机器人落水了，大家快跑，小心触电。大家经常说我们综艺咖没有什么作品，但是我觉得带来快乐就是我们的作品，对不对？对。虽然大家一直在屏幕上见到我们，但是我还是会祝大家早安、午安、晚安。谢谢大家，我是杨迪。啥意思啊？后来你看戴的这个破头，咋了嘛？我们是一个吐槽性质的节目，怎么自吹自擂到这样的程度？一个人在那块说着天天活跃的人，来，让我们欢迎一下刘畊宏教练。这也听到了，那不可能，不可能。老师懂了，张老师。而且我们是全必将，你还要干嘛？急了，你一年有30多档综艺呢，你带带我呗，哥。现在也没那么多了。太狂了，太狂了！而且在那这个也学，那个也学，还学人家鸡排哥。我告诉你，你学其他的学的都挺好的，学鸡排哥肯定学的不行，不正宗。马上要上来的是正宗的。下面一个上场的鸡排哥，我告诉大家，人家见过大场面，面对过比这更多的人，但是之前的时候，他面对的都是流着口水的。今天大家不用流口水，笑就行。掌声欢迎正宗的鸡排哥。嗨，大家好，我是景德镇鸡排哥。哇，今天的场面有点炸，炸到我无法想象。虽然这是我第一次上综艺，请相信，今天的这种小场面，我心里有数，我心里有数，我心里有数，一切尽在掌控。我只需要说完你的，说你的，说完你的，说你的。好，那我开始吐槽了。对，就是这么快，我需要的就是速度。我没有时间的，你们理解一下。我4点半以后不接散客的。我先说我认识的吧，机器人老师，你好，你好。最开始认识您的时候呢，您还在送餐和扫地。再次见到你，你都已经上春晚了，兄弟。其实我跟你算半个同行，因为我每天搞的都是人机交付。好，我认识的说完了。刘畊宏老师，
马上就是你的了，因为我已经没有任何理由再让你等了。刘根峰老师真的很喜欢您哦，听说你腹肌8块，哇，太贵了吧？我只要6块，比你便宜2块，学生还只需要5块呢。傅兰老师，您是一位非常非常优秀的脱口秀演员，非常的喜欢您哦。听说您的专场《草台班子》正在全国巡演当中，巧了，我的专场《鸡排摊子》也正在全国巡账。一起，希望你给我一次为您服务的机会哦。让我们一起炸翻全国！宋小宝老师，太喜欢您了，看到你我眼前一黑。我很早就看过您的小品，如果今天吐你吐不到位，我是无法原谅我自己的。现在还是那么的喜欢您哦，我的后厨都挂着一张您的照片，当做色卡，不对，应该是色卡，提醒我该放油了。咋糊了？早安老师，很喜欢您，你的名字里面充满了良好的祝愿，可惜我每天都是下午才出摊呐。我要带着我的鸡排，我的鸡柳，带上我的塑料袋，在鸡排摊上摆造型，从5中摆到南少林。早安老师，还我，你可以拒绝我的 flow， 但是请你不要拒绝我的鸡排哟。小齐同学，中专生，你买鸡排5块。怎么就你有特价？我也是，一人5块。范志毅老师，哇，这个嘉宾有点大哦，请原谅我，这个嘉宾大到无法想象。很喜欢您，真的，我是您的铁杆球迷。您是范大将军，而我只是个小范。你踢球是好拼的，你是我心中真正的拼好范。杨迪老师，很喜欢您哦。谢谢。感谢您刚才有模仿到我的。听说你曾经买鸡排空运到长沙，怎么能空运呢？鸡排要趁热吃，你懂不懂？如果你买我的鸡排凉了而影响口感，我将会停止对你的售卖。好了，现在最后一个段子了，可能梗会稍微的小一点点，但是我保证的是酥脆度一定是相同的。很感谢大家，是大家的关注给了我这阵风，现在想吃鸡排的风已经吹到了我们的主咖。谢谢你们了，爱你们了。你们都是最棒的。岗位没有高低，每个岗位都值得尊重。各位老师，有的是文艺岗，有的是体育岗，有的是教学岗，我干的是餐饮，只不过就是一个掌勺的嘛，但是我也将会站好我的掌勺岗。掌勺岗，掌勺岗，要这么突然吗？最后对各位老师送上我衷心的良好祝愿，希望各位老师的事业就像我炸的鸡排一样，
保持热度，永不掉粉，既不会浮，也不会凉。谢谢大家啦！我是景德镇鸡排哥，我的油温到了，我要回去炸鸡排了。我掌声掌，无言以对。鸡排哥，很喜欢你哦。我真的很喜欢你呢。真的，再次掌声送给鸡排哥，这是他第一次上综艺，我觉得有着超好的表现。Hello， 鸡排哥你好。嗨，你好。哇塞，终于见到本尊了。我之前还模仿过你，做完你的做你的，做完你的做你的。我希望你给我一个被你服务的机会。没问题，美味即将到来。好鲜的味道啊！里面加了什么啊？看，是海天蚝油。如果不用海天蚝油对鸡排进行腌制，我将停止对你的售卖。这个就是你美味的秘诀吧？是的，我的操作非常私房，海天蚝油也非常鲜美，腌制出来的鸡排又香又嫩的。我都迫不及待了。哇，好香！鸡排哥，可不可以多帮我再炸500份，我带回四川？这种场面，那我就控制不了了。怎么控？300份，300份可不可以？200份，200份，鸡排哥，来吧，现在我来掌勺。豪门正统，在海天原汁好肉熬出鲜，感谢鲜蚝鲜熬真材实料的海天蚝油冠名播出。怎么喝都好嚼，怎么嚼都好喝。感谢柠檬也能嚼着喝，只要3口就上头的优酸乳嚼柠檬联合赞助播出。马上要上场的毛豆，节目录到最后一期了，毛豆来了。很显然，前面的主题他毫无兴趣。今天有鸡排哥，绝不容错过。掌声欢迎毛豆。大家好，我是毛豆。习惯这个词儿呢，非常开心来到主咖和他的朋友们。哎呀，我成天在家看，最后一期终于想起我了，也没拿我当朋友，真的。我在家是夜里流泪，白天擦，做梦都想来主咖，真的。这节目你其实看阵容，你分不清到底谁是主咖，但是你要10期节目都看了，你就知道小齐是主咖。铁打的小齐，流水的朋友啊。第一个流水的朋友是宝哥宋小宝，宝哥去年爆改成王嘉尔啊，翻唱了一首叫《巴比龙》，身边一圈那个伴舞的全是1米8以上的帅哥，宝哥站在中间，舞台上是一个凹字，你知道吗？他就站中间，哎，你看那几个人在踩他。宝哥这个气质唱那个哎，你感觉后边就应该接那个哎呦。巴比龙啊，王嘉尔表达的是我破茧成蝶，宝哥表达的是我是那个破茧。宝哥这2年出来的比较少了，他采访说他不明白录那么多综艺赚那么多钱有什么用。对呀，杨迪老师，你帮我问问徐志胜呗，到底有什么用啊？他也不给我。杨迪老师出道的时候叫表情帝，你知道吧？朗弹琴厉害，说是被上苍亲吻过的双手；周深是被上苍亲吻过的嗓音。表情帝，上苍是舔过你脸吗？杨迪老师1年有340多天录节目，108期26档节目啊，真的。你好星期六，人家是好六团，他是好六邮递员。王牌对王牌，人家是王牌家族，他是什么王牌好友。他就像可乐，你没有人专门点的，什么套餐都有的。他经常说一睁眼不知道自己在干啥。我1年啥活没有，我就在家待着，我一睁眼才是真的不知道自己在干啥。我跟杨迪老师录过一次综艺的，太专业了，他那个情绪反应特别的大。
导演说你们就表达这个饺子好吃就行。他吃一口好好吃啊，他就吃了一个，我给你一盘都吃了，镜头一下没拍我。我表达的真是好好吃啊！我在那个节目里讲了一个我家的事儿，杨迪老师啊，是真的吗？我第一次听这种事儿，那是我第2次补录啊，加上彩排我讲了3遍，他比第一次听还惊讶，他惊讶的我都惊讶了，我说啊，是真的吗？是真的是第一次听吗？专业，有办法。杨迪说他录的这么多综艺是因为他爱综艺，我也爱综艺，我们几个都爱综艺。刘畊宏要是找节目要是找我，我可以说我爱减肥啊。最强大脑要是找我和小齐，我可以说我俩爱学习了呢。但是你要问我最爱什么，我最爱撒点小谎，反正我真的爱综艺。导演给我看我的那个结束那通告费，我都很惊讶，我说啊，是真的吗？真的是给我的吗？导演说假的，这个是杨迪的，这个是。好，这个好好喝的。杨迪哥、宝哥他们火了之后，家里人就都不用干活了嘛，都可以休息了。只有鸡排哥火了，全家都出去炸鸡排了，真的鸡排家族啊！而且听说鸡排哥今年要开始全国巡炸了，全国巡炸，上一个全国巡炸的还是包青天呢，这。刘畊宏老师最近有点像鸡排哥的鸡排，就是掉粉有点严重，就是有句话他让我删了，但是我偏要讲，我跟着他的视频一起练了很久，真的。刘教练说跳操可以改善抑郁症，这个我作证是真的。我只要一想到下午要跟他跳操，我就抑郁。我想算了吧，不跳了，一下就改善了。你现在提到《本草纲目》，第一个想起来就是刘畊宏，你甚至都想不到周杰伦啊，你甚至都想不到李时珍啊。他其实已经53岁了，他马上坐公交车就能免费了，他能坐那个老弱病残专座了。但是我俩在一块儿，明显我更需要那个座。还有最后一个人，早安啊！最后一个人类哈，这玩意儿不算。我和小齐都非常喜欢麒麟，真的，从这儿就能看出来早安在我们圈子里的影响力，说唱的土壤都被他渗透了。在我们学校传唱度第一的就是麒麟，第2才是黑桃 A， 你知道吗？就一群钳工、焊工开挖掘机的，从武当造到南少林，从武当造到南少林。早安老师，你不能老想着南方基建工程，咱得振兴东北啊！下首歌你就从大连造到哈尔滨，咱就。他的歌太符合我们学校的气质了，让诗仙写断了笔，让先锋折断了戟。我一剑开天门，太帅了！这么帅的词儿，我上次听还是惊雷，这通天修为，天塌地陷紫金锤。当然，我真的，你这个歌要是重音改一改，还能更火着。你就让诗仙写断了笔，让先锋折断了戟，我乃亚生第一人，我一剑开天门。能进格莱美，我尽量。所以当我查资料查到早安是大学生的时候，我像知道乔峰是契丹人一样，真的。一瞬间有点天塌地陷紫金锤了。而且你看我虽然讲话也快，但是我用词少。早安的快嘴那个词儿，我要比你看到过的听到过的那些所有花里胡哨加在一起还要顶。这是什么快嘴？这就是讲话絮叨。他跟我奶一样，你出门把那个裤子袜子鞋子帽子出来厚点哈。就是多看点。他那个歌词特别适合给外国人练中文听力。
请听题，我要比你看到过的、听到过的那些所有花里胡哨加在一起还要顶，请问他要比什么还顶？A 看到过的 ，B 听到过的 ，C 我要。其实早安早期的歌也有很温柔的，就是那种歌词有点听不懂，就一直重复。我问你什么是海，你问我海是什么；你问我什么是海，我问你海是什么。感觉俩傻子，特别像初中时候的我和我同桌。老师说昨天学到勾股定理，我说什么是勾股定理？他说勾股定理是什么？但是你要问我什么是海，我是海军。我告诉你，海洋是祖国的蓝色领土，是473万平方公里的自然宝库。同时我还是脱口秀演员，我还得告诉你，海市蜃楼。整个现场唯一能从武当造到南少林的，就是这个机器人的流水线了。其实场上所有嘉宾我都能理解，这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请不着嘉宾，他买了个嘉宾啊！很多人说机器人没有槽点，胡说，机器人没有槽点，它怎么充电？我感觉节目组在做测试，哎，今天这个要是能行，明年就不用我们了，明年就机器人吐槽机器人，吐槽的好的机器人在一块搞个比赛，叫机器人大会，上台就讲我的工厂倒闭了，我的原生工厂有问题呀。另一个就戴着墨镜说，我一出场摄像头就坏了，我看不见。冠军坐在那个最上面，说我是哥伦比亚大学的机器人，我是。这真的，宝哥、迪哥，你们不用笑。哎，万一能替代我们，马上就能替代你们综艺节目了。鸡排哥你也不用笑，到时候我们都得去炸鸡排去。我跟他们不一样，我是高级厨师，我炸得好。谢谢大家，哎，现在大家都挺会啊。你下去抱他一下是为什么呢？礼貌嘛，礼貌。好，再次感谢毛豆的表演，太棒了，真是憋坏了，憋坏了。到了第10期，真的不像话，才想到请人毛豆，这家伙这一肚子咣咣的输出啊，马上就是被他输出的早安啊，早安。他的那首《麒麟》让他爆火，播放量非常非常的高，就是因为听的第一遍听不懂，没有其他的任何原因，而且喜欢摆造型是吧？爱耍帅呗。今天这样，慢点讲，不要摆造型，掌声欢迎造型哥早安。好，大家好，我是早安。然后今天不摆造型啊，今天荒谬，荒谬。我其实准备了很多很恶毒的语言的，但是当我看到现场还有一个机器人的时候，还是算了吧。我想让人类给机器人留一个好印象。我也不知道怎么叫你，就叫你姬老师吧。为什么要请一个机器人来一个语言类的节目啊？可能唯一能说服我的就是机器人也想看人类的笑话。我其实能想象到人类最差的一个情况就是一个人看着一群机器人在吵架。我无法想象语言如何伤害到一个机器人。伤害机器人的应该是他。爸。但是这个也伤害不到他，因为这个是塑料的，这个没有伤害能力，就像他们的段子一样。姬老师，我给你介绍一下今天的阵容啊。我是一名说唱歌手，说唱歌手有一些刻板印象，
就是靠互相说坏话、炒 beef 让自己越来越火的这么一个职业。但是我在外面，我从来不这么做，因为我怕，当我展现出一些攻击性、爱骂人、没礼貌、说话流里流气的时候，大家会以为我是一个脱口秀演员。接下来，季老师，接下来，王嘉尔，王嘉尔，直接王嘉尔。你可能不相信，我也不相信啊。就是你能理解吗？一个喜剧演员在他40岁的时候，突然想要整容，只为了更像一个偶像明星。宋小宝，整容，荒谬。这绝对是一个 AI 都推算不出来的行为，不亚于小齐读书，毛豆普拉提。季老师，这位是根红哥，我跟他一起跳过槽，真的挺累的。我当时就想吐槽他，但我确实没有力气了。今天总算恢复体力了，2年了，这口气才喘过来。当时录完节目已经很晚了，我非常累了，他还是要拉着我去跳槽。就季老师，你能理解吗？我们人类是没有办法换电池的。跟红哥，这个你能理解吗？我们是人类。这位毛豆，如果给你一首播放量破几亿的热单和舞台，会发生什么？会有几个你根本不认识的人在用自己的文本2/3来说你土。你听到毛豆刚刚是怎么吐槽我的吗？季老师，他对我的研究那么深，那么小众的歌都被你挖出来了。为了吐槽你，是不是听完了我所有的歌？为了吐槽你，我也准备看完你所有的脱口秀。看不完，看不下去。就是我记住了一段啊，大家好，我是毛豆豆，我是一个热乎乎、非常慵懒的演员先生。哇哦！他吐槽我的麒麟歌词土，其实我也挺困扰的。我好像最近的作品都超不过麒麟，我能接受自己超不过麒麟。毛豆，你能接受自己超不过大肠吗？今天的主题是等风来，我觉得不如叫人类的多样性吧。等风来，季老师你肯定理解不了什么叫等风来，因为你们机器人不需要风，你们只需要电。但人类不一样，人类需要风，需要机会，需要运气，需要麒麟，需要大肠，需要海燕，需要周杰伦授权他的直播间可以放他的音乐，不需要保存费。这一切都有了呢，人类还需要努力，我会一直努力，一直努力，一直尝试，一直等待下一阵风。谢谢大家，我是早安。哦，对了，季老师，你刚刚听我吐槽了那么多人，你可能觉得人类真的有病，折腾自己，互相吐槽，但你发现没有，所有这些有病的行为背后，都有一个特别简单的原因，我们怕被遗忘。这段是不是有点空？AI 写的，接着学吧，机器人。我们的节目现在好包容啊，各种各样的表演风格，这还突然出现了话剧舞台腔啊，这种状态的独白非常好，很有趣，而且就是看早安的这个表演，感觉不是像结尾是 AI 写的，就感觉全是 AI 写的。你确定你不是 AI 哈？再次掌声送给早安。下一个要上场的大家的熟人了，我们的品牌挚友范老师。特别感谢范老师这一季一直陪伴我们，缺席了几期啊？缺席3期。对，全勤奖肯定是没有了。今天这是他这个赛季的最后一场比赛，打完之后就可以毫无牵挂的去武哈了。
来，范大将军，品牌挚友，掌声欢迎范志毅。大家好，我是范志毅。今天是最后一期了，看得出来吗？收官了，请的人也蛮丰富啊，有的请的，还有炸鸡排的啊，就感觉不光要收官了，这不要收摊了。还有什么健身教练的，演二人转的，这哪还是脱口秀？这不是达人秀吗？这一场的主题，等风来，再乘风起，啊，之前一直体会不到。以前我在球场上也风吹雨打的，那球场上风再大，都只是往身上吹啊。啊，5年前这个舞台的风一吹，把我从足球场啊都吹进了综艺圈来。我这一期吐槽了很多人，啊，说了很多，哎呦，不容易的，好像在我嘴里就没有容易的。其实脱口秀真不容易的，9年了，坚守在这节目的还是张绍刚。哎呦，搞不懂，每次开场就是拉着我入场，哎，跟个球童一样啊。包容一下，求同存异吧。今天的嘉宾，鸡排哥，鸡排炸得好啊，我们算同行啊。他控油，我控球，人家是手艺人，我是脚艺人。现场还有嘴艺人，早安，说唱歌手。天天就唱那句什么带上你的兄弟在山顶上摆造型，一点危机感都没有。机器人比你们会摆造型，来比个1。哎，你看，耶，杨迪，哎，这真是我综艺界的前辈啊！哎呦，这他刚说的没错啊。什么综艺都能看见你，但确实啊，是第一次上这个节目吧？要不说你厉害呢，这么不火的综艺都被你发现了。咱不能说是个综艺叫你就上啊，要注意身体啊，不然很累的。这样，你再受次累。有啥活推给我，我体力好。别忘了，我不光是综艺咖，我还是个体育生啊。小宝哥，哎呦呦呦，蛮有意思的。节目组和我说，小宝脸上动过很多刀啊。我说啊，这是动完之后的吗？小宝，动完刀您没跟医生动过手吧？小宝踢球也很厉害的，哪天真要是碰上，我压力也会很大的。别看他小小的、黑黑的，在球场上很难防的，尤其是晚上踢球，很容易看不见他的。找他怎么找？我得大喊一句：“黑子，说话！”在了。跟洪老师，我们有一次在节目里一块打过篮球，当时我防守不用手，只用脚。他说我这是在篮球当中使用了足球的技巧，我说没有吧，我那是使用的是综艺的技巧。最后还是希望大家能等到更好的风，被吹得走起来的那种。当了1季的品牌自由，下一季这个品牌自由来不来真无所谓，这不还有小齐吗？重要的是邵刚，你记得要来，
品牌们也要记得来。当然，最重要的是你们观众一定得来。谢谢大家，我是范鑫。我发现今天的风格还挺差异化的哈，前面是2个自吹自擂的，然后紧接着鸡排哥上来是真情表达的，这突然范老师上来告别演说啊，范哥，咱们有缘能再见。演艺圈，尤其是娱乐圈那么小，您一时半会儿又不退出。下面要上场的小齐